爱会让人变得自卑，鹰在伞面前是自卑的，伞在鹰面前不也一样吗？可他们都爱彼此，这就够了。如果我是凯种鹰，我也一定会被西美吸引，总是走在前面，马尾一甩一甩，身边总是围着很多很多的人，她看起来是那么耀眼。如果我是伞木西美，我怎么可能不在意鹰？孤僻是天才的通病，你不需要众人的拥护，也可以拥有明亮的未来。爱不应该是束缚你的牢笼，而是那阵助你振翅自由飞翔的风。丽兹害怕青鸟离开，但其实青鸟也害怕丽兹打开笼子。当两个人明白彼此的心意后，才知道他们互为丽兹，又同为青鸟。只有互相理解，才能打开他们内心的笼子。而放手是为了松绑之后毫无芥蒂的相爱。即便两人看似渐行渐远，但他们的心始终与对方相连着。